给我抓住他！林苏苏啊，林苏苏，四周三界还等着你呢，他们要出师被劫，身先死。这楚雨空侯与我命脉相连。 一定能找出来，一定得找出来啊！讨厌！冲什么？小姐，你坠子掉了。该死，如今的躯体只是个凡人，毫无修为，连兵器都找不出来。我果真要虚靠自立了。小姐！二小姐，请自重。大师兄，宫野纪武，你叫我什么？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您没事吧？叶二小姐，怎么又是你？ 他不是大师兄。六殿下，我家小姐今日摔坏了脑袋，有点糊涂，您千万见谅。二小姐，不要再做戏了。我萧凌此生独中叶冰裳一人，绝不会对你有意。方才救你，也只是出于道义，请你好自为之。告辞。 这已经不是500年后了，他叫萧琳。是呀，小姐不记得爹娘也就算了，怎么连六殿下都不记得了？那你说说吧，他是什么人？六殿下是陛下唯一的嫡子，在民间最得人望，人称山茶花殿下。那他方才说的？ 什么毒中，什么有意啊？小姐既然忘了，就别打听了，就都忘了吧。没关系，你告诉我。小姐之前不是爱慕六殿下而不得吗？可如今六殿下就快成为你的姐夫了。我爱慕他？啊，全圣都知道。 那他方才说的什么叶冰裳，便是我姐姐。前几日六殿下来府中看望大小姐，小姐您心里不痛快，便把大小姐推进湖里了。六殿下为此事正在气头上呢，您别怪他说话太冲。推落水，叶希武，你也太缺德了吧！